喉咙总感觉不舒服，一感冒就上嗓子，咳嗽止不住怎么办？今天呀，我来教你一招，止咳平喘，喉咙变通畅。大家好，我是坤坤。《黄帝内经》说呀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所以呢，想要从根本上去解决掉这个问题，首先要调肺脾。方法非常简单，只在厨房里就可以解决。第一，雪梨、白萝卜一起煮，清热润肺还止咳，特别适合呀一感冒就上嗓子，一咳嗽最少得咳1星期的朋友。咱们呢加上半个白萝卜、雪梨、红枣，再加上一点点冰糖，加上水去煮20分钟就可以了，我们就当水喝，大人小孩都可以用。第二是补脾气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还是气血生化之源。如果脾胃出现了问题呢，那气血生化无源，就会造成土不生金，以至于呢导致肺的宣发速降功能失常，从而引发咳嗽。那脾虚了，不能去运化水湿了，水湿呢积聚就变成了痰饮，这个时候就形成了咳痰。那我们平时应该吃一些什么来补脾气呢？答案是山药粥。这里说的这个山药是铁棍山药，在古籍上有记载，山药粥具有补肺健脾的功效，对于久咳咳痰效果是非常好。再就是呢，平时小孩子不爱吃饭，抵抗力差，或者呢上了年纪以后脾胃差，有3高的朋友，一定记得多吃山药粥。我呢每天都吃上这种磨好的山药粉，给大家圈出来。如果平时呢，我们可以在杯里放上2勺，用开水冲泡，或者熬粥的时候呢，多放上几勺，味道好，对全家的身体也非常好。用上这个方法20天，你会发现整个体质有一个非常明显的提升。咱们今天就说到这里，更多精彩内容欢迎持续关注送你一朵小红花2023年世界癌症日系列内容。谢谢大家。